眼前这名小哥即便打开了笼子，山猫却依旧不愿意离开。原来就在不久前，山猫不小心被捕受夹，夹住了腿，尽管他拼命地挣扎，却始终无法逃脱。幸运的是，被好心的小哥及时发现，将他救了出来，并带到医院进行治疗。在小哥的悉心照料下，山猫的身体恢复得越来越好，他们之间的关系也越发亲密。然而，山猫毕竟是野生动物，大自然才是它的家。于是，小哥决定在它还没有丧失野性前，将它放回大自然。可山猫面对着突如其来的一幕，也是非常的迷惑。在小哥再三的催促下，山猫才明白了小哥的用意，最后依依不舍地离开了。或许这才是山猫最好的归宿。